干啥？这玩意儿是不是你又掉进来了？你怎么一天就不听话？去啊，出去，去，给我整出去！快，快，掉完回来吃饭啊！还不走？快！哎，对，哎，对，这多好！来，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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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别动！哎，小家伙，吃吧，吃吧，来，来。哎呀妈！哎呦我的天哪！快来来，小公公来了！哎，抢奶奶吃呢！这！来来来，你俩上这边来！哎呀妈，这忙不过来了！这儿呢！哎呦我去，这壮观！哎呦我的妈！奶茶你慢点，没人跟你抢啊！哎呦我！哎，加点胡萝卜啊！嗯。你看奶茶这熊样，慢点，可有心眼了，就怕别人抢。它掉地好几粒儿。哎呀！紧吃紧掉。快点吃吧，张大嘴吃啊！哎呀妈，上来就抢了，抢奶茶的吃的。这咋造的？奶茶是你的，这还有一粒儿奶茶，这儿呢？那雪弟给造，雪弟给吃的。他给你分，你就舔他分，他不敢舔。哎呀，这奶茶！胆儿大了，他在舔人盆去了，忘了谁老大了。来，你看雪碧瘦，照样是老大。吃饱了吗，小宝宝？哟，吃饱了。又进入舔盆阶段。哟，各个盆你都想当老大啊？舔完自己舔那个，得了，吃饱咋不玩呢？别给我吃饱搁那呜呜啊！还没吃够，雪碧又上厨房了哈，可尖了！一看人做饭，你就在厨房门口一守，是不是？总想进去混点吃的啊！一天你就长个吃心眼啊！你还没吃饱啊？嘚嘚嘚嘚。你俩吃饱就摔跤哈，你俩还干得呜呜的。你俩谁老大？争一下啊！哎呦，啊，去吧，都上一边玩去吧。雪碧，给我出来！出来！吃完饭总上厨房，然后你就给我翻垃圾桶，是不是？去上外面玩去吧，去跟奶茶上外面玩一会儿去吧。不走，就守着厨房，是不是？就是把我告诉你不给你好吃的。你俩又咋的了？滋滋的，谁搁这打仗呢啊？你打不过他了，前两天你不欺负他吗？你俩还打上仗？谁打架都不行啊！